子会300地湾区北英狮子会所办的一个是亲儿福利基金会的一个社会服务活动。那今天的活动呢，内容非常丰富最感动的是在前后任2位会长可以连续这样子来做社会服务。去年捐了1部车子，那今年呢，我们的主题就是万国宠爱你。教这些小朋友呢做芳疗疗愈 SPA， 回去呢怎么样帮爸爸妈妈在做施压的工作。我想狮子会是全世界的最大公益团体，我们希望透过温会这样子做的社会服务，让社会感受到狮子会的一个爱心。有宠爱你这样的一个活动，也配合他们的师友们有这个芳香疗法精油的芳香疗法，那透过孩子们的学习，帮助妈妈们来做这样的活动，换我来宠爱你，对不对？帮助我们的孩子来学习感恩，然后是一个很实际的一个活动。我们非常的感谢北英狮子会在这样即将过年的时候也结合了当地的一些这些好朋友们，然后一起来捐赠我们这个过年的礼物，非常的感谢，谢谢。鼓励我们前任会长钟秋文关这台车，给你多呢，我们是延续这份爱，我们关怀这些失亲儿的家庭，让他们心里充满温暖，过一个好年。好，3年年